这我煞活当中呢，我会拿剪子在头上蹭一下。很多人呢说我往剪子上蹭头油呢，其实真的不是为了蹭头油。我们在煞活当中呢，剪子上呢会沾上一些绒毛。我们在沾上绒毛以后呢，我们会磕一下。但是磕掉的呢，只是一些大块的绒，但还有小碎绒粘在上面是磕不掉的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基本有两种处理方法。一种处理方法呢，就会在这儿蹭一下，这是我的一个习惯啊。但是这种蹭呢，有蹭不好呢，会把手弄伤。我师傅他们以前教我的时候是在头上蹭，在头上蹭啊。当年师傅跟我讲了一个故事，就是那时候绒窑厂啊，它是一车间全都是煞活的。出去中午吃饭的时候，脑袋上全都是绒，就顶花带刺的出去的，真的特别，这也是一个景色吧。有人问我呢，私信问我说，这剪子呢看着特舒服，用的哪儿买的？确实这剪子特别舒服。后来呢，我就告诉大家哪儿买的，结果呢我就被警告了。那么索性我就把它挂出来了。有可能呢，你看到我链接里的这把剪子的价格呢，可能会把你吓一跳。其实没关系，你也可以去某宝上去看看去，啊，有可能给你个惊喜。那么这剪子到底有什么优势呢？第一个优势，刚才我提到了，它特别的顺滑，就这剪刃儿啊，说句实话，你的合剪子的感觉啊，就跟摸小孩的皮肤似的，那么顺滑，而且它钢口特别好，特别皮实，轻易是不用磨的。我用了3年4年以后，我才开始磨的，刚开始就是前3、4年一点都不需要磨，用的就是周期比较长。那么后期需要磨的时候，简单的蹭一下就行。这是我的煞活剪。那么还有人呢问我这把剪子，那这把剪子呢，我真的就没法给大家上了。这把剪子买回来的时候是这样的，是把裸剪，什么都没有。这个需要加工地儿太多。首先呢，你看这个腕口就比较大啊，就连我这手搁上都不合适。你看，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改腕口，这是一个。再有一个呢，因为这个你看什么都没有。干活的时候磨手，我们还需要给它去缠上这个。另外一个呢，这把剪子最关键的一点就需要开刃。你们看这剪子都锈了，真的买回这把剪子都这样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剪子是纯手工打造的，机器打造不了。我曾经有一期呢教大家怎么去磨剪子，有机会呢我再详细的开一期，告诉大家应该怎么去给剪子开刃，怎么去磨剪子。其实我建议大家呢，在干活当中呢，自己的剪子自己去磨，你会发现自己磨过的剪子，自己用特别舒服，因为它已经成为你自己的一部分了。你自己亲手磨过的剪子呢，跟你的感情是不一样的，它用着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呢，我建议呢，你自己磨磨你自己的剪子。这是我们剪绒条的剪子，现在说完了，咱把它先放下。那么我最后呢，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呢，另外一个小工具。这个小工具呢，就是镊子。我不知道大家用的是什么镊子，我觉得这把镊子特别好用。为什么？第一呢，它的钢口特别好，它的弹性非常好。记住大家，镊子不光是要夹东西，它有刮啊、夹、挑、拧，还有一个最关键的是撑。所以一个镊子的好坏，钢口是很关键的。这个你可以从某宝或者其他的渠道呢去买，尽量买好点的啊，好的也没多少钱，也就是20、30块钱。今天呢，我们介绍了镊子啊、煞活剪子，还有我剪绒条的剪子。那么其实呢，我这还有很多小工具啊，比如煞活罐啊，我们做绒条的架子呀，还有针篦子啊等等这些小工具。其实好的工具能大大的提高效率，好的工具也是你完成好的作品的一个关键。